在东大洋码头，海上穿越大桥航线游船满载启航。这条航线串联胶州湾跨海大桥与青岛科技馆，融合海上观桥、生态赏鸥、落日奇景三大亮点。凭借独特的视角体验和规范运营，自推出以来便持续火爆。我来之前还从网上做了攻略，然后我是坐地铁，然后搭乘摆渡车到了这个码头，整体让我感觉这个很方便。然而，就在几年前，青岛的海上旅游还是另一番景象，行商之间单打独斗，路边拉客、互相压价、航次缩水等现象时有发生。部分小行商既没渠道也没品牌，旺季抢不到客，淡季船闲着，陷入恶性循环。以前自己干的时候，我们没有官方支持，只能靠在路边上拉客，或者被中介压价。旺季的时候船不够用，淡季的时候为了抢几个散客，大家相互杀价，谁都不挣钱。面对行业困境，青岛旅游集团牵头整合63家民营行商，成立全国规模最大的海上旅游联合运营体，创新推出5统一管理，码头统一管理，航线统一规划，售票统一发售，结算统一归口，运营统一调度。这套政府统筹、国企搭台、民企参与的模式，让原本零散的海上旅游力量拧成一股绳。我们从单打独斗变成了正规军。最直观的变化是，我们的船的利用率提高了，客的单价提高了，秩序也稳定了。联合运营带来的不仅是行商的获得感，更是市场生态的重塑。2025年，联合运营体行商载客量同比增长49.69%，游客投诉率同比下降92.6%。